嘿嘿嘿，我灰太狼又回来了。今天我变成了一匹帅狼，我们属于罕见的驴狼一族。和普通的恐狼相比，我的身材更加高大，四肢纤长有力，两个招风的大耳朵能够灵敏地听见周围所有的声音。这不，我的好兄弟从天上来了。哈喽啊，二壮，你这么多天干嘛去了？我一个人在草原游荡，很是孤独啊。大好事啊，灰太狼，我又发现了一片新大陆，名字叫迷失岛，咱俩一起过去探索生存吧。新大陆迷失岛，听起来就很带感，走，出发。不对，前面就是大海，我总不能游过去吧。你不是还有我这个好兄弟吗？让我把你吊起来。哎呦呦，你慢点儿！我去，没想到作为一头狼，我也能上天了。二壮，你可要小心点啊，别把我掉下去了。你放心，作为你的兄弟，我可是很靠谱的。咱们走吧。走，向着新大陆出发。灰太狼不好，我现在没体力了。啥玩意儿？那你快把我放到陆地上呀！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我实在太累了。你先到海里泡会儿澡吧，让我休息一会儿就来。别别别！哎呦喂，二壮，你可真是我的好兄弟呀！让我这个陆地生物在水里，可真是难为死我了。二壮呀，二壮，看我回去怎么收拾你！好像有船的声音，船上面的是……我去，这不是老熟人007吗？好啊你，害我被贬为生物的罪魁祸首，看我不灭了你！007，睁大你的眼看看我是谁！你是哪位？哦，我知道了，落汤狗。呸！我可是狼王，今天非要把你抓住不行，看你还能往哪儿跑！可笑可笑，你一只狼在水里泡澡，还能有什么战斗力不成？变异虎鲸大军，给我抓住他！不好，我这是被包围了呀！让开让开，放我走，放我走啊！不，我不要被抓！哈哈哈，终于将你抓住了，正好可以拿你做一下实验。这全新的变异药水提取了虎鲸的精华，你如果能进化成功，以后为我所用，岂不是天下无敌了？呸！你休想！快放我出去！那由不得你了，看枪！不要啊！谁能来救救我？我来，我来，灰太狼，我来救你了。我的天，废秀了，没想到灰小子人缘这么好，居然还有帮手，逃走又能怎么样？等你完成进化，就谁也不记得了，哈哈 哈, 哈。二壮，快放我下去，我感觉他的药水开始发作了，现在我的身体好热。二壮，你快跑，我还不知道会变成什么样子呢。我不跑，我是你最好的兄弟，必须守护着你。好兄弟，有你这句话就够了，那么开始吧。威猛鲸狼，霸气无双。没想到变异药水中的虎鲸之力被我吸收，成功激发了体内血脉，让我变成拥有四条腿的鲸狼结合体。现在我的体型更加巨大，肌肉强劲有力，一声怒吼，敌人后退万里。你这家伙怎么不退？灰太狼啊，我可是你二壮兄弟。什么兄弟不兄弟的，我从来都是孤独的游荡者，再不走小心我要你狗命。如果我的命能将你唤醒，我愿意付出，你动手吧。好啊，你看我的厉害。嘿，怎么回事？我的头好痛，我为什么下不了手？
总感觉想起来一点什么事情。当初我和他真的是朋友吗？不不不，一定是我精神错乱了。你这家伙快告诉我，是谁把我变成这样的？就是哪个令令旗，现在人还在海边呢。听到这名字头更痛了，看来那家伙绝对不是好东西。零零七，拿命来！我的妈呀，没想到灰小子居然疯了，虎鲸大军给我顶住，我要先跑了。不要跑，小小虎鲸，看你们谁敢挡我。真是太弱了，零零七，别跑！我的妈呀，没完没了了还！腐化霸王龙大军给我顶住，我还要继续跑。现在的我水陆两栖，不管你在哪儿，我都能抓住你。全都倒下了吧，头还是好痛，可恶，还是让那零零七跑了。灰太狼，先别追了，你还是好好保重身体最重要。二壮尼，没想到你如此关心我，看来你真的是我的兄弟。好，那今天就先这样吧，让我好好休整，再去跟那零零七一决高下。小伙伴们，咱们下期再见。